我们要到大巨蛋，被柯文哲卡了八年。8年台北是浪费了8年的时间，我们少了一个好的展馆，所以就看到现在所有的国际有的明星、国际的这样演唱团都去哪里？去高雄，没有来台北，就是因为台北没有地方。好，那现在大巨蛋来了以后，我们这样讲，很多人充满了期待，很多人看了大巨蛋讲，哦，台北是终于有一个好的展览表演的一个场所。可是这时候又来了，后来我们看到了台北市议员耿威，他就拍了一些照片，导播我们先看照片，这是大巨蛋的所谓的招待所，也就是他的所谓的贵宾室。哇，超漂亮！然后那个超漂亮，搞了半天是它会变成远雄的私人招待所。一般来讲，我们用不到的。对，没错。实际上我们现在看到就是这个远雄这个大巨蛋里面的一些 VIP 室的这个画面。那为什么这样？实际上我们一般人的确是看不到，因为根据这个耿威啦，这个所谓议员的这个爆料里面来说的话，它里面来说有非常多的 VIP 包厢 ，VIP 包厢里面有共有16个。但是16个里面来说的话，16个 VIP 室，我们目前只能有一个能够开放给主办单位。就是说，假设你今天呢是这个中华职棒办的，那你就有一个 VIP 室，那其他15个人是没有办法使用的。这15个人目前为止是归什么？归这个远雄所持。我今天如果是主办单位，我已经花了很大的钱来租这个场地哦。我花了钱，我租了场地。我居然没有 VIP 室可以使用。对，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局面呢？因为耿威是这样说的，他说前任市府团队跟远雄签的这个营运合约里面没有谈及所谓大巨蛋的包厢区位的使用方式，也就是说这里面来说没有讲。没有讲来说的话，那你真当然你主办单位你也没办法用，所以这边呢就变成是沦为怎样？沦为可能是远雄自己所有，我的这些所谓招待室未来我可以使用，反正这不在营运的合约里面所使用，不是。之前我还觉得李树德被判了这个处理罪哦，我还觉得好像有点委屈，好像你没有金流。可是后来我看到了一个新闻，是说当时中信不是想要买这个所谓的大巨蛋吗？后来我开了一个是吧，300亿的价钱，那个多大的价钱？那是一个很大的价钱。他说没有，现在不要卖你300万，我要卖你500亿。你想想多可怕！那块地是台北的土地。那块地台北的土地，你在马英九的时代里面，你居然签了这个约，你居然就让他去让远雄盖，远雄盖这个土地多可怕！我光盖一个大巨蛋，我盖好以后，我的造价需要300亿、500亿吗？那我一转手就是一大笔钱，这中间的利益有多大？所以不是柯文哲很可怕。这马英九更可怕。对，我们跟大家讲，实际上这个大巨蛋来说的话，因为最近开始启用嘛，那启用来说的话，原本的这个大巨蛋想要卖，那当时的是估重量，他说我有意愿，那原本开价是前几年都开价300万，但是300亿，300亿，但是开始使用之后，大家觉得不错啊，所以呢，你知道远雄他自己也开始说啊，那我不要卖300亿，我卖500亿，那500亿来说的话，这个估重量听了吓一跳，说我以前买300，你现在要弄500，不是，而且我觉得最夸张是这个地是台北的地，对。这个整地的费用是台北市民做的，是的。那我们结果最后你让远雄盖了一个大巨蛋，你一卖可以卖到500亿。宝姐，我跟他讲，这是然后那个 VIP 室都给你用。宝姐，这次只有这个所谓大巨蛋本身哦。对呀、啊，它旁边还有什么商场旅馆？宝姐，我跟你讲，它旁边商场目前还没营运，对不对？它旁边商场现在是这个搜狗标区的，它是亚洲最大的购物中心。他的楼地板面积有6万平、哦。不是，我看到这条新闻，我觉得李树德你最当也最该应得。对，那六万关起来好了。6万平宝姐，6万平是等于什么？等于是所有新一计划区的百货公司的总和占的地方。这种我非常好奇，我盖一个是大巨蛋，我的成本需要300亿吗？宝姐应该不需要，因为什么？因为它市场里面很多东西来说，都很久就已经弄好了。但是那当然，他跟你说啊，这几年这个造价变得比较贵，但是呢，应该是不用到那么贵。你看远雄啊，他我们以前呢曾经因为说，你延宕那么久，你远雄应该有财务危机嘛？结果没有嘛？没有。对啊，为什么？因为市场对他来讲负担不大。我跟你讲，300亿来说，他至少应该赚了好几一两百亿是有的，因为他权利金也很低啊，什么都很低啊，当初又不用什么成本，所以就是说，你看这几年让他反的是啥？他买这块地啊，你这个当初的远雄认罪没关系，因为反正赵腾雄没就轻罪嘛，对。但是反的是啊，公务员有罪，公务员有罪，他现在目前为止，还这些所谓坐收这么多的这个利益在这个地方，不是你真的是土地。刚刚讲这块土地就是台北市的土地，台北市的土地，而且我们刚刚讲，我还帮你负责征收，我还帮你负责整地，这所有东西我弄得干干净净，我就让你远雄去盖。当时是说没有人要做了，没有人要盖啦，所以我就给你更多的好处。我怎么知道你们两个是不是唱双簧？你现在如果从现在回头过来看，我光卖这个巨蛋，我从300亿到500亿，
那个是多庞大的利益啊！对，没错，我们啊，事实上李树德的这个问题是说，他把整个权利金把它往后往下减嘛。那根据目前为止来说，我们算的这个方式来说，他把他获得这个大巨蛋开始营运的50年之后，不需要付任何营运权利金嘛，所以这个至少可以减免30.42亿嘛。所以这个整个是非常大的一个状况。哎，当时台北市帮你征地，然后帮你弄，然后帮你整地弄上去之后，就居然权利金还是零。对，所以等于是这个东西，当然李树德是有问题啊。那目前为止是只能追到李树德，因为李树德一肩扛下嘛，所以目前他当然是有相当大的问题嘛。那问题是，你看目前为止远雄是这么开心，他获得这样一个案子，所以来说嘛，为什么大家都想要去这个从中间呢？有一点点这个好处，因为盖下来的话，尤其是这种政府出钱的地，或是这种这个改整编之后，完全土地价值会变得不一样。好，所以小妹，我看到这个大巨蛋，我真的火大的。哎，我从小在台北长大，那个地方就是我从小生长的一个地方。刚刚讲哦。这个地方因为台北市没有一个好的展览馆，哎，这两年好的表演场，包括 BLACKPINK， 全部都跑到高雄去，台北眼巴巴看人家在发展，人家看人家在这个在弄，结果呢，好，那现在有个大巨蛋，你搞了半天，你搞了8年，你停了8年，你有什么增加什么的东西啊？没有，你有改变什么？没有，你就是耽误台北8年的时间，耽误台北8年的时间里面，哎，你连该给我的台也没有。刚刚讲的，你就原白白平白的 VIP 室那么漂亮的东西。你就给远雄去花了，台北市你有拿到什么好处吗？更可恶的是，我在看到说中信想要买，中信想要花300亿买，我看了这个新闻以后，我真的觉得李树德的徒弟是活该的，你应该要马上被抓进去关。你记不记得那时候打要搞马英九搞郝龙斌？哎，他听出来了张医生，然后就去告，后来就有官司了。重点是什么？他态度为什么改变？里面很多传闻呢，有下面的人拿钱，我不要讲谁。然后是行情是几千万，那最后为什么当初他把林周明叫来？我跟你讲哦，那个周明，你这个案子你要用火星的标准，但他不能给他过，逃生避难。哦，他就听了阿北的，他就给他弄得很严。那后来又把林周明叫来，哎，你把他改变那个督审的内容，太严了。他为什么要放？为什么一边放水？为什么要放水？他一边打打谈谈。远雄跟他后来变很好，好不好？真假的？当然嘛，一边说，哎呀，他说，哎，我跟你讲啊，我包商很多都倒闭了，然后那个跟我们抗议啊，远雄我是不管他了，包商倒闭可怜呐、啊，那我们就把我们虽然停工哦、啊，还是让他继续盖，一边让他继续盖，一边要求这个林周明让他放松，变得很松，就跟营建署的标准一致，然后一开始送进来的标准等于放了很松，前面都那么严，他为什么要放松？这个大家可以值得很深入的探讨，你知道吗？这个整个大巨蛋哪有像你们想的那么简单？对。那后来又不是，我本来还被说服说，哎，搞不好你真的盖大巨蛋是没有人要盖，大巨蛋是个赔本生意，大巨蛋很辛苦。结果我发现，哎，你光是大巨蛋本体，你就可以卖300亿了。后来他有没有做前客？传出来市府找谁？找那个什么辜仲亮啊？找蔡明忠要买这个买断，弄来弄去，然后也严议说，因为是不可以买直接买卖断的，因为大房东是我嘛，他说二房东也要经过我们同意啊。那他开始的时候，在柯文哲的任内就开始传这些事情，哦，他要放掉了怎么样，然后他就可以直接卖掉卖断远雄走人，哎，这个都是很荒唐的事情，在公共工程在合约上，对，这是不对的事情，甲方跟乙方你知道吗？所以柯文哲的故事实在太多了，台北市。好，所以我看。现在大家也在问一个东西，就是那个 USB， 现在已经很清楚了，因为问了所有的人都说那个数字就是一个付款的金额。刚刚吴同学讲了，阿北到底怎样？你是没有出过社会是不是？你怎么会讲说，哎，你把这个 USB 里面哪有人把这个东西记得这么清楚的啦？把这个你记得，柯文哲在被这个好第一次申请羁押，搞了好几天，礼拜四、礼拜五、礼拜六有没有？弄到了这个快礼拜一的凌晨才离开，有没有？那个时候他回去，他直接无保请回，到后来又再次被这个声押，中间他有一段时间去了花莲，去花莲。那个时候是因为傅昆琴的母亲哦，他有一个告别式，对对 对, 對。所以呢，那傅昆琴就包机，然后包车，一堆人都去。那在那个路上，他全程都坐在吴宗宪旁边，一直在问他问题。吴宗宪是检察官啊，问吴宗宪，他说：“哎、欸，那 USB 来电有物件，也可以用破解不？哎、欸，那破解也安怎？”啊，破解来也可以勾机啊！来来，在什么米格隆用摘吗？那如果我里面有看一些名片，也会被知道吗？然后就啊，那这样要去编故事，他就很焦虑，他真的担心 USB。这是亲口问吴宗宪，他就说他当时觉得说为什么？但你知道吴宗宪他不介入这个事情、啊，对，他就确实说，因为他是检察官，他问他说，检察官会破解我 USB 吗？他说会，
一定会把你破解，然后破解得了吗？他说可以，因为我们有技术人才，那里面的东西都会被知道吗？对，一定都会被知道。今天一辈子一次，有的人可能不止一次啊。结婚婚丧喜庆的时候，那个礼金簿要不要把它写下来？要不要？为什么要把它写下来？为什么要写下来？这人三千，那人六千，后摆我来怼啊！还人家了，人家他给我六千以后，他打电话给我说：“哎、欸、哎、欸，是是是，啊，给包一千五的，有什么事吗？”就态度都不一样了。所以如果这个不合理啊，这个不合理在哪里？哎、欸，我要不会怼，我要不会怼，我要在你给我偌济钱，我要不会回去啊。可是柯文哲没有不会怼的问题啊。不是，我们现在不能讲他里面确实是这样，但我要告诉你。如果他真的把这些金额，有的是两百，你看现在说谢国梁什么长辈两百，有三百，对不对？哦，然后有五百，还有一千五的，他为什么要记那么细？对，他要知道，因为今天有一个媒体的内容哦，对不起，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讲说他不但有收到那个好、哦，就是七个人二一零有没有？他还讲说小沈很小气，小沈七个人二一零，小沈很小气，五百六的那个什么感谢五百六。然后小沈小气七个月里，他把每一笔钱，如果最后确定是我们看起诉书嘛，就代表说他自己很自信的要把所有东西都记得清楚，了解他跟这些对象的关系。那当然了哈，这些事情我们要看起诉书，看最后是不是真的都是这些数字，然后每一个数字都代表万元。对，吴导，你知道为什么要把这个数字记得这么清楚？刚刚好跟黄伟汉讲的相反，因为他一个柯文哲旁边一个核心的人跟我讲。谈到名单上的某一个捐款人的捐款的金额，哈，让他不满意，太少了，太少了。他跟这个我的好朋友怎么讲？知道？他的核心人物，我的好朋友，在几个月前讲说，这个人我将来有机会掌权的话，我一定要修理他，要报仇。哎，人家都给你钱了，只是嫌钱太少，你要报仇。他记账的目的是要报仇用的，不是要答谢，搞错了。他看来的少，他修理人，你知道吗？这个人，这个人家因为这个莫名其妙的一个事情嘛，所以我这个人我当时他第一次捐款远雄的儿子，所以我跟你讲，没去就被修理了，什么意思？第一场不是在那个在衡阳路有一个殡葬大亨的那个办公室吗？不是七八个人吗？那个也有去哦，我是赵仁雄儿子也有去哦，那就问他要大家认嘛。水洗认五十万起跳，他说：“哎，我不行，我支持连胜文的，我们可能对不起你，不能支持你，从此怀恨在心，好不好？”这叫搞死远雄，他是吗？是，所以他的登帐的目的是为了报仇，不是为了答谢。他对外讲过很多次，很多人问他，也有媒体好像也写过啊，说吴子嘉跟他翻脸的原因是因为我要跟他要一千万，他不给我，所以他跟我翻脸。对，全台湾有人相信说我跟他要一千万吗？他造谣生事啊！知道吗？造谣啊！他跟我，我一辈子都是给他钱的人、啊。对，他会编这个故事出来，所以他有非常怪异的逻辑，跟你不知道嘛？你知道吗？但是他没有说。好，要不然你讲清楚，你没有跟他要一千万，你还给了他钱，对，就他还这样讲你。他到处讲，他是讲，因为有人劝他，有人劝过他说：“哎呀，这个不止一个人，他旁边的人说，吴董早期都是我们的盟友哈，你不要跟他吵架了，因为。”就是好好跟他见个面，大家好一好沟通一下就算了。他底下的吼啊，还在这个所谓的媒体上面直接指控你。就是那些吼啊，但是他里面有两派人嘛，有一派人跟他建议说跟我和解，说不要跟我吵架，因为得罪我很可怕嘛，你知道吧？这是不信邪嘛。今天他大概知道了，得罪我很可怕，得罪我的结果就是我每天会搞他，对不对？任何人得罪我，我都每天搞你，对不对？然后。当时他就讲说啊，不行啊，我们没有钱啊，因为当时他说，哎呀，我们有钱才能跟他交朋友，他要跟我要一千万啊，跟我胡说八道、啊，对不对？他是这种人啊，他是这种人啊，所以我跟你讲，他会编故事，然后他的逻辑是让你想象不到的。那我讲的就是，我明明就知道，我当不能讲那个人的姓名的、啊，对，就是有一个人给了他钱，他把那个人名单上的那个钱的人，他告诉他的部下说。这个人，我将来有机会一定要报仇，一定要给他死，就讲出这种咬牙切齿当作仇人，他的登帐其中一个目的是这个目的。